我的夫君重生了。他纠结一番，赶我出府。上一世，寡嫂为救我，断了腿。他垂下眼，轻声哄我陪他到30岁，再来寻你。我眨眨眼，只问能送我去崇州吗？谢恒眉头轻蹙，崇州天寒，你不是最怕冷？我来不及搪塞。他摇头，似认定我在赌气，随你吧。我只欢喜地收拾行李。上一世为我挡箭的小哑巴，我来寻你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许是我过于欢喜，收拾包裹的动作变快。谢恒倒是蹙了眉，为何只装金银？我送你的狐裘怎么不带？你不是宝贝的紧？我打结的手一顿，下意识问，若是长嫂喜欢呢？谢恒愣了下，似没想到我会如此回答。他沉思一番，斟酌开口，我送你的，旁人自是抢不走。我便只觉好笑，我也是这般认为。可上一世长嫂同我争抢时，谢恒只罚了我。祠堂墙薄雪厚，我跪得膝盖酸痛。谢恒只侧身替长嫂遮住风雪，他嗓音沉沉，长眉微凝，大哥为救我，亡于马匪刀下。清明，你该懂事的。烛火噼啪作响。如今谢恒脸色不好，为何不开口？同我赌气？我说了，只陪嫂嫂到30岁。风有些冷，我将包裹紧了紧，轻声打断，狐裘针脚破了，不暖了。窗外星子闪烁。谢恒莫名滞了一瞬，他不自在移开视线，想牵我手腕，太晚了，明日再收拾。我买了酸枣糕，你爱吃的。我下意识躲开。谢恒的手悬在半空，他神色狐疑，怎么了？我思索如何敷衍，一时没开口，气氛便有些凝滞。所幸房门被敲响，长嫂的婢女立在门外，神色焦急，大夫人犯了胃病，晚饭吃的清粥全吐了。谢恒脚比人快，走出半尺，才迟疑问我，这酸枣糕你不吃了吧？他眼角眉梢都是焦急。我忽然不想他痛快，珍馐方就在屋后，派人重给长嫂买，不过1刻钟。谢恒沉默片刻，不容置疑，他等不得。其实酸枣糕不贵，我买3大筐回来时，丫鬟明月刚搬完行李。他眼圈泛红，似不服气，姑娘，我们就这样走吗？明明您才是谢家女主人。嘴里泛酸，牵扯得我牙疼。我连连点头，是有样东西没拿。明月眼睛一亮，斗志昂扬，我跟您去争。我有片刻迟疑和黎叔，应该不用争吧？我还是想不明白。谢恒，书房外，隔着廊桥，我先听见他愠怒的嗓音，母亲不必劝，我不会放弃清明。谢母恨铁不成钢，那你嫂嫂怎么办？你不是答应娶她了？谢恒并不慌乱，与我做平妻。他顿了顿，解释，我已安排清明入崇州，并不影响我同长嫂。屋内有片刻寂静，接着是微弱的低气。长嫂顾一欢凄然一笑，原是我不配，是我图谋你大哥的状元名头，负了你。如今你亲我辱我，都是对的。不知发生了什么，我站在廊下瞧去，只见桌椅胡乱倒下。谢母胆战心惊，也带了哭腔。傻一欢，别做傻事，恒儿早就原谅你了。若非如此，怎会让你有孕？四肢一瞬寒凉。我终于明白，上一世他小产后，谢恒为何如此恨我。起初我以为谢恒是讨厌长嫂的，直到大哥死后，顾一欢哭晕在祠堂，谢恒去了一趟，回来后他头一次红了眼，责备我，大哥刚去世，你就要赶嫂嫂去尼姑庵，她尚且有孕。我不明所以，是嫂嫂自己提的。她说自己孤身留在谢家会惹人厌烦。谢恒轻身捏紧我手腕，胡说，他那么娇软一个人，来癸水都要3个人伺候，床褥下有绿豆都睡不踏实，怎么会自讨苦吃？那天谢恒拂袖而去，我也疑惑，安排下人打探，才知谢恒17岁，曾游历四方，救下了被歹徒欺辱的顾一欢，2人私定终身。直到激情褪去，顾一欢飘然离去，
只讲我是要嫁状元郎的。谢恒年少清高，自是不肯低头，转身娶了我。真想已知，我自不想做那拆人姻缘的讨嫌鬼。我端着茶盏，推了推和离书，如今大哥已逝，待3年孝期过，你们自可再续前缘。谢恒指骨泛青，倒先质问我，7年夫妻，你与我怎可如此狠心？若你介怀，我且送长嫂去乡下安胎。纸张在他手心碎裂，纷纷下落，却白了顾一欢的脸。他狼狈跌坐在地，泪痕满面，身下是缓缓血流。我只记得谢恒不敢置信望我一眼，失望很浓。你故意的？没等我辩，顾一欢先昏了过去。大夫说他急火攻心，小产。顾一欢趴在他怀里，双眼无神。谢恒手足无措，哄他还会有的，还会有的。那时我不懂，大哥已死，还能从哪有？重活一世，才逃出另一层谷。原来二人早有苟且。谢恒回来时，我正给梨花猫梳毛，他脚步有些虚浮，先给我添了杯茶，没有酝酿热气，早就凉了。他并未注意，自顾自开口，我不想瞒你，我同意欢，有旧情。这一事他倒坦然。我淡淡嗯了声，似是没预料到我这般平静。谢恒眉心微蹙，他沉默许久，拿出一张纸，似有无限悔恨。上一世你害长嫂小产，我没惩处你，甚至遂你心意，让长嫂没名没分跟着我。梨花猫叫得惨烈，莫名。我想起上一世谢恒嘱咐仆人打我50板子的痛，我忍不住开口，当真没惩处吗？谢恒一向平静的脸裂了条缝，竟透出些慌乱，却故作镇定，大言不惭。是。我便颔首，不显怀疑。谢恒态度稍缓，温和开口，所以这一事我不能辜负他，你也要为错处赎罪。你且放心，待30岁后，我自去崇州重新提亲。这话便讲得明白了，也恰如我愿。我弯了眼睫，给我和梨书吧。烛火明明暗暗。谢恒抿唇，将纸摊开，修书大字便格外显眼。我气笑，你今岁刚任礼部侍郎，不是不知，被休弃的女子难再嫁，更有甚者，牵连家族声名。谢恒眼眸一瞬颤动，却是问我，除了我，你还想嫁谁？我总不好讲，要去崇州嫁给小哑巴，只能闭嘴。谢恒便只当我任性，他耐着性子哄我，你有错，我娶长嫂便无错，他便不会受非议，倒也是好谋算。可惜谋的是我。谢恒顿了顿，云淡风轻道，况且你双亲俱亡，哪里还有家族可谈？清明，别使小心思。寒风凛冽，吹灭了龙凤呈祥烛。我忽然想起成婚那晚，喜婆嘴碎，说我是孤女，命薄无福。我听惯了，也不觉难过，便也懒得计较。谢恒却罕见动怒，没了君子风度，下三滥的话也吐得爽利，只把那喜婆吓得鼠窜。人群也哗然。顾一欢挽着大哥肩膀，脸色难堪。谢恒全然不觉，只握紧我手心，掷地有声，她是我娘子，我便是她的家人。那时人人皆叹我捡了段好姻缘，不想此去7年，轮回2世，到底是孽缘。见我久久未言，谢恒不耐，做出退让，实在不想丢了谢家庇护。我先纳你为妾。我回神，接过休书。我只是在想，明日启程还有什么要带的？狸猫自我膝盖跳下，轻飘飘离开。谢恒愣了下，嘴唇翕张。明日便启程吗？倒也不用如此着急，许是错觉。他眼底似有不舍。我笑笑，点头，毕竟长嫂等不得。晨光初晓，谢恒又往马车里塞了2箱金子。他薄唇紧抿，似是气我昨夜不听话，硬要启程。他干巴巴开口，别扭叮嘱，崇州路远，你惯节省，别不舍吃穿，无端丢了谢家颜面。
前世今生，我都是过苦日子的。嫁给谢恒后，才吃饱穿暖，却总吃隔夜菜，买过气衣裙。谢恒便逼我，凶巴巴道：花不完10锭银子，不许归家。那时我脸颊羞红，只觉生活如蜜甜。如今我脸颊涨红，也是欢喜，毕竟这些钱够我在崇州买好大的院子了。谢恒倒像那年的喜婆，嘴碎，他嘴巴几度张合。我给你买了新狐裘，在马车里。酸枣糕买了5大筐，若是吃不够，便来信，我派人快马送去。崇州亦有谢家商铺，若遇难处，便去寻，自会有人帮你。我敷衍点头。轿夫催促道：快些吧，再晚不安全。我欢快转身，手腕却被攥住。谢恒猝然发问：青宁为何不抱我了？我抿唇，不知如何作答。婚后，谢恒爱替我描眉，我便替他理衣裳。谢恒考中探花后，上朝前我总不舍，缠着他抱好久。如今竟也是此去经年。寒风吹过，柳树簌簌摇。我打了个喷嚏，搪塞道：我有点风寒。别染了你。话落，谢恒便要解下披风，身后却传来娇弱咳嗽。阿恒，我身子不适，能同我去看大夫吗？谢恒先是转身，瞧见顾一欢凄凄哀哀的模样，他便焦急道：怎穿得这样单薄？动了胎气可怎么办？那披风旋转，落在了顾一欢肩头。顾一欢眼底闪过得意，瞧我，妹妹。我没听狗叫，翻身上了马车。我的小哑巴，也真的等不得了。轿夫挥了马鞭，却又停下，帘子被掀开。谢恒抿唇，指着角落：我给你拿的补药，记得按时吃。他神色不自然，又定定重复：我上一世待你极好，清明乖乖等我。小小没看黄金，他绕我转了一圈，眼眶都急红。姑娘，您哪里不舒服？二公子给的什么药啊？分明血后风急，我却听得分明。顾一欢娇嗔，成何体统？放我下来，我自己走。我逆眼草药包裹，淡淡开口：安胎药。小小愣住，嘴巴长得也大。帘外寒风凛冽，吹进盛京城的雪，与上一世不谋而合。顾一欢小产后郁郁寡欢，用尽了珍稀奇药，并不见好。大夫说是心病，要散心。于是那年盛京大雪，谢恒护着顾一欢去爬山求佛，却不忘拖着我。半山腰，我脊背伤口裂开，隐隐渗出血。谢恒薄唇紧抿：青宁，别让我看清你。不过50大板，犯不着如此作秀。许是天公都瞧不下去，降下闷雷，后雪滚滚而来。旧习难改，我下意识推开谢恒。漫天风雪里，顾一欢抱住谢恒，雪花起落，沉沉浮浮。再睁眼，顾一欢小腿白骨外翻，脸色苍白。谢恒丢了魂魄，喃喃道：你怎么这么傻？我被雪砸在泥地里，鼻腔都冷，喘息犯痛。许久，谢恒才发现我没起身，他终于来寻我。我以为会是自责，怪自己没保护好我，又或者会是指责，愿我舍命救他，却偏偏一滴热泪砸在我脸颊。我不解抬头，谢恒眼底尽是慌乱，映照一片血色。他手足无措：青宁，青宁，你什么时候有孕的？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风止一平，弯月渐圆，小腹却渐平。又是一年春了。小小拉开轿帘，他眼眶微红：姑娘，崇州到了，奴隶场人杂，气息也难闻。小小护着我，担忧开口：姑娘，去东市买仆人不好吗？我心中焦急，分不出新回答。这甬道来回7趟，怎不见小哑巴？难不成他已被卖去京城吗？正踌躇间，却听高台狗笼传来嘶哑怒吼。昏黄的篝火里，我对上一双猩红的眼，
他衣衫破烂，被绑着四肢。人牙子笑嘻嘻，咱们已用药验过，气大持久，买回去订购欢愉，不知是不是错觉。小哑巴瞧我的眼神里难堪多过防备。周遭人举了牌，有男有女，吵吵嚷嚷。哑巴还卖30两，都不会叫，有什么趣？便宜点。人牙子坚定摇头，他皮相好，若是各位不买，明日我便将他运到盛京，必是抢手货。上一世我流产后，倒激出谢恒几分旧情谊，他断然不肯纳了顾一欢，二人只能私下苟合。顾一欢生了怨怼，丢给我一个奴隶，他笑得羞涩，似替我着想。阿恒夜夜宿在我房里，想必妹妹也寂寞。这奴隶可是从崇州来的抢手货，虽然是个哑巴，少了些趣味，全当妹妹一点心意。谢恒闻讯赶来，我原以为他至少会生气，谢恒却只是很轻的摇头，笑意夹杂无奈，也是一欢的心意。青宁，你就收下吧。我忍不住反问，你不介怀？谢恒不假思索，你不会。话落，又漫不经心的补充，似吃定我必定对他忠贞。若真喜欢，我派人送你几副羊肠。奴隶喉咙发出嘶吼，可他饿了太久，没什么威慑力，我便蹲下身喂了他热灵膏。哑巴愣了下，不敢置信。一如今日，我花了30两替他赎身。小哑巴眼神里依旧是震惊不已。人牙子眼尾笑出褶子，踢了脚狗笼，则命真好，好好伺候。小哑巴却抿紧唇，两只手比划得飞快，我看不懂，瞧向人牙子。人牙子陪着笑，他感激您呢。小小蹙眉，掐腰，姑娘，这奴隶别买了，不知感恩。他说不跟您走，不可强求，但钱可以硬给。风吹得树影婆娑，也将我手背冻得通红。小小苦着脸，姑娘，黄金装了半箱了，你看那哑巴也说够了。手腕被轻轻扯住，小哑巴没瞧我，轻轻点头。他指尖灼热，可见谢恒这次送的狐裘是暖的。我便递给他，活好一点。街边馄饨摊冒着热气，熏红了他耳尖。我觉出不妥，刚想说些什么，却被凌厉的剑锋打断。小小颤着嗓子，姑娘小心。馄饨摊被如雨剑雨戳中，食客四散，混乱不堪。我不算狼狈，躲得灵活，却不敌刺客狡猾。剑雨自身后射来，我只来得及用手腕遮挡，预想的疼痛却未到来。肩膀被轻轻揽着，温热的血滴滑落。小哑巴白了脸，却喊不出痛，只好比划。小小吓哭了，还不忘举着木板挡在我面前。姑娘，快走！他让我们别管。小哑巴真的很蠢。前世我不过为了他热灵膏，他就敢踹顾一欢下水，那是数9寒天，却不比谢恒脸冷。他负手带着怒气，宁愿罚跪3个时辰，也不把哑巴送走。凉意渗进膝盖，我无力辩解，也终散尽最后一丝情。是顾一欢想推我下水，小哑巴为了保护我，他没错。言下冰化，坠落在地。谢恒蹲下身，隐隐慌乱，沈清宁，你不会真爱上。后半段话谢恒没再说，似觉得拉低身份，我便替他接上，我爱上他了，羊肠也用了。谢恒瞳孔颤了颤，唇色也白。我吐了口浊气，泛起水烟。谢恒，我们和离吧。谢恒逃了，丢下一句，我会处理，如你心意。我跪得久，起身变慢，恍惚间回忆汹涌而过。我想起很久前，我为了省钱去山里采草药，迷了路，是谢恒找到了我。他眼下乌青，狼狈至极。那时谢恒忙于政务，连晨昏定省都免了，哪里值得为我浪费时间？我自觉理亏，便低头准备挨骂，鬓角的血却被拂去。谢恒嗓音倦怠，庆幸却多，
多亏夫人，我才看了眼这山夜色，很美。我一时不知该如何反应，不亚于此刻。小哑巴搓热掌心，轻柔地揉搓我膝盖，我干笑2声，往回抽，暖了暖了。小哑巴垂着头，许久，他红着眼比划，我看不懂，小小跟着翻译，却吞吞吐吐。主人，我是不是连累你了？我哭笑不得，想着措辞，房门却被踹开。顾一欢提着弓，气红了眼，你同阿恒讲了什么？他为何要送我去京郊私宅？小小目瞪口呆，你连通房丫头都算不上，竟还敢来质问？顾一欢冷笑，斜斜睨我，你说阿恒会怪我吗？箭雨来得快，小哑巴却更快。那天有烟霞，很绚烂。我没等到他在睁眼，官差递我杯温水，颇有歉疚。崇州不常有匪徒，我们来得有些晚。我接过，不自觉攥紧，直到门帘被掀开，大夫擦净手，劫后余生，那剑再偏1寸，便是神仙难救。寒意终于散去，小小却慌了神，姑娘，您别哭啊，这不没事。我搁了茶盏，便要进屋，大夫伸手阻拦，略显尴尬。这位姑娘，他说谢谢你，也不见你，炭盆暖生烟。我想不通，大抵今生我与小哑巴只是害他受伤的罪人。于是我敛了情绪，轻声询问，官差大哥，崇州能审京城的一犯吗？崇州虽冷，地价却贱。我接了2间药铺，小小擦着铺面，好奇地询问，姑娘，您还懂草药？我理着药，心情也好，未出嫁前，爹是赤脚大夫，常带我捡拾草药。小小稀奇开口，那入府后，怎不见您侍弄？算盘珠子，触手生凉。那次我进山迷路后，谢恒买了小小，他嗓音含笑，小小学的杂耍，会口技，懂手语，若无聊，他可同你解闷。我半是感激，却也不安，那日后我还能进山采药吗？谢恒笑意不减，吩咐小小去药铺采买。我轻声嗫嚅，可我喜欢。屋内陷入沉寂，只剩春蝉滋滋叫，让人心烦。谢恒揉着我发尾，轻声细语，清宁，你是谢夫人，怎可作此等低贱之事？天朗气清，鼻尖是白树药香。我忽然觉得同谢恒合离，还是太晚。店门被敲响，我抬眼瞧去，来人竟是崇州谢家铺子的掌柜。他弓着腰，恭恭敬敬道，夫人，二公子恐您路上吃完了安胎药，他亲自寄了新的。小小丢了破抹布，只把人朝外赶。今日才告知那药是安胎药，莫不是想着日子长了，姑娘不舍得落胎？二公子真是好算计。掌柜陪着笑，也着实难办。我叹气，搁下吧。掌柜动作倒是快，临走前不忘放下3袋金锭。小小瞧着补药，红了眼，现在还送着劳什子，又有什么用？我笑了笑，拆开药袋，千年人参、磐石散、阿胶，还能卖呢。崇州枯叶转青时，官差大哥带来了消息。他挠着头，有些羞愧，崇州只能发状告书去京城，若嫌犯不来崇州，那便无法了。我颔首递给他药包，听闻嫂子害喜厉害，这是当归散，可养泻健脾，调理肠胃。官差大哥推辞不过，感激收下。沈姑娘待捉经生产，必携子道谢。对了，那些刺客未抓住，想必还在崇州，你出行小心些。我笑着应是。送官差大哥出门时，店内小二正拽着一人不撒手。你这人每日帮我搬货，怎地给银钱还不要？我上前瞧见了小哑巴，他急红了脸，却偏过头，似怕见人，亦或怕见我。我只好轻声开口，你若想做活，药铺自可留你，若想报我替你赎身之恩。我思索一番，郑重道，暂且不须。乌云散落又聚开，小哑巴脊背微弯，手也下垂。我直白又问，你选什么？小哑巴到底是哑巴？他没回答。
日子便照常过。小小煎着药，劝我：姑娘，您都连着算3天账了。我拨弄珠子，账多。草药香缓缓升腾。小小咳嗽2声，他好像在黑市做火把，指尖隐隐作痛。我随意嗯了声。小小唉声叹气，听说美股都被打折几回，风吹起纸页。这账我倒是越算越不明白，真是贪心，半箱黄金都不够他好好生活。回过神时，我竟已到决斗场下，人声喧嚣。我轻声解释，我只是想将金子要回来。小小笑得促狭，可姑娘怎么拿了金创药？所幸喝彩声传来，淹没了我的无措。小哑巴赢得漂亮，他喘着气，眼眸却清亮，满是开心。直到看见我，他唇角僵住，绷成一条线。我放下金创药，轻声开口：走吧。可人群太疯狂，小小被冲到末尾，只能急急唤我：姑娘。我本想高声因无碍，却被人撞倒。许是连熬3天，又逢癸水，我只好捂着小腹，蹲在无人角落。杂乱的脚步声里，蓦然起了阵风。我抬头，小哑巴比划得飞快，他额头渗出汗，唇色比我还白。我顺着他的视线，瞧见了地上滴落的血滴，过于尴尬，我只好敷衍：没事。小哑巴嘴唇颤抖，他缓缓蹲在我面前，竟红了眼。医馆里，小小脸颊发烫，嗓音压低：我说了，姑娘没病。小哑巴只拽着大夫，焦急比划。小小抚额，无奈：姑娘没小产。你别胡说，胡说八道。大夫诊过脉，笑得温和：公子莫急，夫人气血亏空，癸水才来得凶。小哑巴手悬在空中，他耳垂分明烧红，却硬要递还我金疮药。窗外流云聚起烟霞，却被风吹散。小小粗着嗓子骂：活该你没娘子。小哑巴抿唇，手也攥紧。我瞧他许久，轻声询问：你怎么知道我怀孕了？小哑巴瞳孔微缩，他嘴唇翕张，却当然吐不出半个字。上一世，我是砍过顾一欢1刀的，想砍第2刀时，被踹开了，匕首落在枯叶上，嘎吱作响。谢横眉间戾气浓重，那哑巴不过给你熬过几回生化汤，他死了，你便这般疯魔。如今重州天高山阔，再想起回忆，我却只剩一个问题：小哑巴，生化汤是什么？他手指不自觉蜷缩，喉咙溢出细碎呜咽。小小疑惑开口：姑娘怎提起那暖宫汤了？可是来重州路上没喝够，如今又馋了。风吹得紧，拨动医馆的帆。小哑巴咬破了唇，并不回答。我凑近他，鼻息交融间，我轻声重复：你怎么会以为我怀孕了？门口却啪嗒一声，信纸掉落。谢家铺子掌柜笑得尴尬：哈，我来的不巧了。清明离开前，4是很欢喜，我来不及细究，带着一欢去了医馆。很意外，大夫说胎相不稳，可分明上一世。他小产之际同我讲这胎强健。一欢依在我怀里，泪眼婆娑：阿恒，我怕。我只好安抚拍他脊背，轻声开口：不计银钱，开份补药。不知为何，我想起清明淡漠的眉眼，心头隐隐慌乱。我急忙补充：2份。手心却猝然传来刺痛，像是被人用力掐了。我低头，竟看见一欢眼底闪过嫉恨。只一瞬，他换上柔弱姿态，娇声询问：另一份备用吗？我抿唇，随意嗯了声。按照上一世时间推算，清明此时正怀胎3月，重州路险，不可薄待了他。4个月后，一欢身子渐渐重了，总缠着我画眉上妆，我也耐着性子哄他。直到今日，我盯着他平直的睫宇，忽然想起清明眼睫自我掌心划过的痒。愣神间，一欢却摔了茶盏，他红着眼质问我：你后悔娶我了？重州那么远，路上多马匪，沈清明可未必有命等你。
心头猛然震颤。我恍然惊觉，这3个月青宁从未给我回信，只有崇州铺子的掌柜偶尔来信同我讲说一二。我烦闷地割下骡子带，你怎可如此蛇蝎心肠？见不得青宁好。顾一欢竟愣住了，正焦急，却收到2份信。我拆开了崇州谢家铺子送来的，字迹小心，内容却大胆，竟写二公子，夫人好像有新丈夫了。我缓了缓心神，没心思再看第2封。备马。顾一欢拽我手腕，竟凶神恶煞，你要去找沈清宁？不行，除非我死。我蹙眉，你要生了，还要这么折腾吗？他哭得颤抖，啊哼啊哼，空气弥漫着心田。稳婆慌慌张张，羊水破了。我有些发懵，不知过了多久，怀里被塞了孩子。稳婆说着吉利话，恭喜公子，是位千金。孩子盯着我傻笑，我心口一暖，这一世清宁没滑胎，她生的孩子应该也这般可爱。故意瞧我，虚弱哀求，阿恒，不要丢下我。到底他也曾救过我，上一世也没做我正头娘子，吃了不少苦。我心软，无奈带上他，小小摇着拨浪鼓，偷偷打量我。姑娘，那小哑巴日日送来10菖蒲，您不见他吗？怀里婴儿伸着小手去够那骨珠。我来不及回答，门口传来喊声，清宁。我抬头，竟瞧见了谢恒，他满眼喜色，快步上前，这是我们的孩子。拨浪鼓不动了，谢恒伸手便要来抱，只把婴儿吓得哇哇哭，我只好后退。谢恒笑得歉疚，似有自责，是爹爹来晚了。买茶回来的官差大哥惊骇，他撞开谢恒，凶巴巴质问，你给谁当爹呢？这是我儿子。谢恒眼底闪过迷茫，清宁，我们的孩子在哪？官差大哥小心接过婴孩，横眉冷对，你这人疯了不成？沈姑娘何曾有过身孕？谢恒唇色苍白，他颤声开口，是路途颠簸，滑胎了吗？我瞧着店门口的马车，似笑非笑，是在崇州遇见长嫂安排的刺杀。话落，马车轿帘被掀开，顾一欢裹着卧额，满是虚汗，胡说，那弓箭分明都没伤你。官差大哥揉了揉眼，沈姑娘，这是不是你画的凶手？他蹙眉，换上严厉语气，你怎知是弓箭？剑拔弩张间，小腹却附上一层温热。谢恒搓热掌心，眼圈红肿，清宁，疼不疼？未及反应，谢恒被大力推开，时至暑热，小哑巴许是刚采药回来，他衣衫半敞，鬓发尽湿，直立在我身前。谢恒蹙眉，面色难堪，是你？他瞧着我，冷声质问，你来崇州是为了寻这个残废？风里泛着滚烫，也夹杂着顾一欢崩溃的哭声，不要抓我，我没有买凶杀人。阿恒，救我！谢恒却浑然不觉，他双眸赤红，步步逼近。沈清宁，我们才是夫妻。我面色不改，轻声反问，我为什么要寻他？乌云陡然聚起，天色昏暗。谢恒扯了谎，信口开河，上一世他杀了你。衣袖被拽了拽，小哑巴眼眶湿润，着急摇头。远山寺庙传来钟声，回荡悠长。不是你杀了我吗？我望着谢恒，眼眸无波。上一世我伤了顾一欢后，被送到了佛寺，蛮冷了。谢恒蹲下身，眉眼很冷，同一欢道歉，我就带你下山。我气血亏空，盛不出力气骂，只好啐了他一口。谢恒拂袖而去，清宁，你太任性了，什么时候想通了？我再接你下山。我盯着破烂的屋檐，雨丝砸在我脸上，流进脖颈，我浑身泛冷，却在某一刻感受被炙热包围。我艰难睁眼，瞧见了火光映天。我踉跄爬起，店门却被锁死，烟尘呛得我双眼发酸。我听见有声音很远传来，谢恒疯了般崩溃嘶吼，水缸里的水呢？给我救啊！我爹坐在蒲团，
神相悲悯，静静矗立。我忽然很难过，嗓音也颤，祈求上苍也联系联系我吧。刺痛感真实，手心却渐渐透明，蔓延全身。听力是最先恢复的。我又听见谢恒的声音，他面色纠结，却下定决心。上一世寡嫂为救我，断了腿，我陪他到30岁，再来寻你。崇州土地坚实，踩在上面，莫名安心。我弯了弯眼，轻声开口：谢恒，那火烧得我好疼。那天，谢恒眼眸掀起巨大惊恐，落荒而逃。审问顾一欢并不顺利，他找了状师，那状师编造证词，询问证据。我也烦闷，竟生了白发，面前陡然放下一罐乌发膏。谢恒嗓音很低，竟透出小心翼翼：管用的，我替你试试吧。我割下梳子，药铺不缺。崇州今日阴雨绵绵，似秤砣坠在人心间。谢恒合上眼，我只是想两全其美。乌发膏药味浓烈，无端令人作呕。谢恒大义凛然：孩子没了，我不怪你。顾一欢生了个女孩，我们一同将大哥的孩子抚养长大。我恍惚闻见了酸枣膏香，于是不再遮掩。我轻声质问：大哥为救你，亡于马匪刀下，你怎么敢让顾一欢怀了你的孩子？谢恒瞳孔微颤，桌椅被带倒。他定定瞧我：那日你在门外，暖风吹过。我含笑开口：谢恒，你挺不是个人的。谢恒只惊慌一瞬，他走近我，轻声许诺：我知你受了委屈，你同我回京，我替你搜集证据，将顾一欢送进监牢。崇州8月芳菲，已经不会起雾了。我却瞧不懂谢恒，你不欠他了吗？谢恒眼眸晦暗不定，他嘴唇几度翕张：我只要你消气。门帘被掀开，小小兴高采烈：姑娘，小哑巴找到证据了，这次换我替小哑巴熬药了。他光裸着肩，局促地推我。我轻声询问：所以你去黑市做火把，是为了揪出那日逃窜的刺客？小哑巴攥紧被子，缓缓点头，额头隐隐作痛。我叹气：你差点被刺客打死。小哑巴没再讲话，只是手背青筋浮现，骨节也泛白。乌黑药汁加了甘蔗水，我含在口中，微微泛甜。我轻身贴近他唇边，小哑巴一时忘了呼吸，舌头也僵，许久才滚动喉结，吞下药汁。他眼睛倒是先红了，又想推开我，我也不强求，后退割下碗。小哑巴愣了下，眼尾也湿了。我笑了笑，轻声开口：我不知道你的名字，也不知道你的心意，所以我只问一次，你要不要我走？小哑巴手都快打成结，最后他竟笨拙地提了笔，歪歪扭扭地写字。我是哑巴，会拖累你。纸张被水滴浸湿，小哑巴胸膛起伏，连带着几滴眼泪滚进衣领深处。我才恍然，原来前世的问题，今生我都未给出答案。于是我轻身贴近他的右耳：你是上天与我仅有的暖，不是拖累。刺客为求减罪，一股脑将顾一欢供了出来。3日后，顾一欢被定了罪，流放岭南。小小嚼着瓜子，拍手称快：活该。我拨弄着算盘，只觉风朗气清，却听小小啧了声，指着门口：姑娘，狗皮膏药又来了。我抬头瞧见了谢恒，他穿着白衣，风神俊朗，唯眼下乌青，怎么也消不掉。我叹气，到底认命，把库房的箱子搬过来。小小跺脚：姑娘。他愤愤不平，却到底照办。窗外微雨，我撑了把伞，朝谢恒走去。他眼眸陡然发亮，急切地奔向我：青宁，你原谅我了，对吗？我蹙眉开口：话音未落，却被谢恒打断。他唇角牵强上扬，却满含希冀：我回去便休了顾一欢，我重新同你提亲，好不好？谢恒瞧了眼药铺，又急急补充：我在京城给你开最大的药铺，
白天我们一同进山采药，夜晚我们看圆月流星，雨滴坠落伞面。我停在他3步远，打开木箱，披风、黄金、酸枣糕，恰逢暑热。木箱并不透气，我顿了下，掏出半块银锭，酸枣糕馊了，不好意思。谢恒没接，4是聋了，什么？我只好将银锭丢进木箱，情真意切，坦坦荡荡。我都还你了，谢恒，放过我吧。那天后，谢恒消失很久，他没带走木箱，我便都捐了。第2天，小哑巴抱着铺盖，巴巴守在店门口。那时柳絮飞扬，落在他头上，染成了白发。我忍俊不禁，干什么？小哑巴递给我2张纸，我打开，你叫裴青。小哑巴点头很快，眼睛湿漉漉地盯着另一张纸。我不疑有他，揭开，却是银票，50两白银。裴青红着脸比划，我眨眨眼，什么？裴青抿唇，拽来了小小，他指尖似打结，磕磕绊绊。小小也结巴，断断续续。他说。裴青期待地瞧他，半晌，小小心一横，视死如归。主人，我能把自己卖给你吗？来崇州的第3年除夕，裴青吃饺子哭了。小小惊魂未定，有毒。裴青红着眼瞧我，神色哀哀。窗外锣鼓喧天，唢呐齐鸣。小小咂巴嘴，邻居也是性情，成个亲，请3天戏班子。裴青眼睛更润了。我叹气，行。小小咬了舌头，含糊不清，行什么？余光。裴青低头，笑意深了些。成婚是个冬天，崇州下了雪。裴青绣了个大厚盖头。我挑起，略带疑惑，你是要我将棉被盖在头上吗？他鼻尖泛红，指尖在我掌心打转。我就盖了。小小揶揄，姑娘，您不是主人吗？我选择听不见，万幸没被闷死。可盖头揭下，我瞧见了一美妇人，她姿态婀娜，若柳扶风。裴家弟弟，你如今过得这样好，怎也来瞧我？难不成是忘了你这寡嫂？她是泪，眼神哀怨地瞧我，凶死地忌。算了，如今瞧来，我原是不配的。天很冷，裴青拥住我，少见的严肃。他一只手定定的比划，大哥是大哥，我是我。大哥去世，你说他没留给您钱，我将自己卖去奴隶场，以仁至义尽。此番3年，我已然学会手语，鼻头泛酸。我好像从未关心裴青的事，眼尾被轻轻抚过。裴青一只手替我擦泪，一只焦急的比划。我在东市打过拳，谁都不许欺负我娘子。恰逢天空放晴，裴青的嫂子被小小丢了出去，暖风阵阵，吹落银杏叶。裴青眼尾眉梢都是笑意，她指节修长，泛着日光。娘子不哭，是我没有早点同你讲，今晚我给你做狗，好不好？幸好小小出去了，我脸颊涨红，揪她耳朵，心头却也蓦然松了口气。过去已是，幸好我们还有很长的未来。谢恒辞了官，他亲手缝了嫁衣，又买了冰块，用来保存酸枣糕。到了崇州，谢恒特意理了额发，换了衣衫。他知道青宁最喜他这张脸，会消气的。他重新提亲就好了。进了城门，远远的他听见了鞭炮声，欢欢喜喜的，他也开心，驾着马车就去了药铺。可远远的，他瞧见新娘子摘了奇怪盖头，竟是他的清明。接着，这是一场闹剧，自称嫂子的女人被小小丢了出来。谢恒瞧见，清明笑得真心实意，他忽然不敢上前了。那时漫天风雪，谢恒心口绞痛，他忽然觉得自己真的做错了，也是真的配不上了。于是锣鼓喧天里，他孤身入了雪山，神佛庄严，不见悲喜。他磕破了头，我佛哀怜，与我重来吧。翌日，
村民进山砍柴，瞧见了红嫁衣，以为闹鬼，报了官。官差大哥小心挑开，松了口气，还好，只是死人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